我终于找到你啦！你怎么跑到这里来了？这是我的妈妈，这不是你的妈妈。你是谁家的小垃圾？赶快给我起开！不许霸占我的妈妈！妈妈，我是小垃圾呀！你怎么不认识我了？妈妈，你快点说话呀！小垃圾，你认错了，我不是你的妈妈。你去那边看看有没有你的妈妈。妈妈，我们赶快回家吧！走喽，带着宝贝回家喽！妈妈，谢谢你给我装了好多的彩色沙子，妈妈，我最爱你了。妈妈，我们回家吧，太开心了，跟妈妈回家喽。嘿，妈妈，你在哪里呀？嘿，小垃圾，是谁欺负你了？我帮你教训他。我睡醒之后就看不到妈妈了，妈妈不要我啦！原来是找妈妈呀！我刚刚看到你的妈妈在那边挖沙子。妈妈，我们带小垃圾去找妈妈吧。妈妈，我终于找到你啦！我还以为你不要我啦。好孩子，妈妈怎么会不要你呢？你怎么自己一个人跑到这里来了？我刚刚找不到你，是推土机和推土机妈妈送我来的。推土机，真是太感谢你们了。妈妈出来工作，看到你还没有睡醒，妈妈就没有告诉你。下次妈妈一定会告诉你的。妈妈，小垃圾找到了妈妈，我们也回家吧。